大家好，我是 Andy。 今天呢要来跟各位讲解的是高中英文龙腾版第一册的第五课，标题是 Water in Lijiang, A Gift from God。 好，那我们看标题呢，这次的主角呢是 Water, 水资源。那水资源呢对人类呢是非常的重要，但是呢水呢世界各地都有，但是我们这一课的课文呢要把它局限在一个中国的一个古城，这个古城呢就是所谓的丽江。所以我们知道呢，引丽江这是一个形容词偏语，用来修饰前面的名词 water。 好，那副标题呢是 A gift from God, 来自于上帝的礼物啊，就是呢神的恩赐。好，那我们看到这个副标题里面的这个字呢叫做 gift。 那我们知道 gift 这个字它是个名词，我们中文就翻成礼物。那礼物这个字呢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同义字是 P 开头的啊，那个字呢我们就念成 present。注意它的重音节落在我们的第一音节，我们念成 present, 也是礼物的意思。那 present 这个字呢要特别注意到，是它除了可以当作名词礼物之外，它其实还可以当作动词。当作动词呢我们中文翻成呈现，但是呢如果翻成呈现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到的是，它的重音节它是在落在第二个音节，这个字我们念成 present。 所以一个字是念成 present 礼物，一个是念成 present 是呈现的意思，所以呢这个字呢同学呢必须要稍微注意一下的。好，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来看看我们的第一段。 The moment I arrived in Lijiang, a big water well, the town's landmark came into view。 好，我们看这一句。这一句呢一开始呢就一个比较重要的句型呢，就是 the moment 后面呢引导一个子句。好，那我们知道呢 the moment 的意思，这个 moment 原本的意思是瞬间啊，或者是时刻的意思，它后面接一个主词再接一个动词，通常它呢好后面还必须要有一个独立的子句。那这时候呢我们中文呢就把它翻成所谓的一怎么样就怎么样的一个句型。好，那这个句型呢其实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呢也是蛮常用到的。好，那重点是呢这个句型它还有可以衍生出其他的用法，也就是说呢这个 the moment 这个用法呢，我们其实除了可以用 the moment 之外，我们还可以用其他两个蛮常用的字来去取代它。好，例如说 the instant 或者是 the minute。好，那这个后面接的都是一模一样，也就是都是接主词接动词啊，再引导一个另外一个完整的词句。中文我们也是一样翻成一怎么样就怎么样， the moment 还有所谓的 the instant 还有呢就是 the minute。 好，这几个是很常见的一个连接词片语。好，但是呢这个除了可以用等于这三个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个也是蛮常用的，这个同学呢不妨也可以记一下，就是 as soon as 后面还是一样接的东西都是一样的东西。好，就是所谓的一个另外一个子句，中文我们翻成一怎么样就怎么样的意思。好啊，所以呢这是一个形容词啊，这是一个时间副词子句 哦，各位可别忘了。好，所以他说呢，当我一抵达丽江的时候，好，那这边另外一个片语出现了啊，这个片语呢就是arrived in 的用法。好，那 arrive in 呢这个时候要特别注意到了，它通常后面接系词有两种接法，另外一个是接 in， 另外一个呢就是接 at。 那通常我们的说法就是说，接 in 的话后面要接的是大地方。好，这大地方例如什么呢？例如国家，例如城市，这个就是大地方。好，例如说呢 arrive in Taiwan， 好，抵达台湾，抵达台南啊，抵达台南市，像这样子的用法，我们接系词呢就搭配这个 in。 好，那另外呢相对于 in 的，那我们就接 at 了。那 at 后面呢通常我们接的是小地方，除了接小地方之外，我们还可以加上一个就是所谓的公共场所。好，什么叫公共场所呢？好，比如说车站、机场、港口，像这些相对于都市，相对一整个国家，它是相对的小，所以呢我们呢介系词呢也要搭配所谓的 at。 所以呢当我一抵达丽江的时候， a big water well， 好，一个很大的水车。好，水车这个字简单，一个是 water 就是水， well 就是一个轮子的意思， water well 水轮子，那我们就是我们中文所谓的水车。好，那这边呢要特别注意到的呢，这边有两个逗点，各位看到了吗？好，这两个逗点呢特别注意到，这是一个插入的片语。好，这插入片语呢是用来说明前面这个大水车的身份，它的身份呢就是这个镇的地标啊。 landmark 这个字是两个字合起来的，一个是 land 土地， mark 是标记，所以呢 landmark 指的就是
地标的意思。好，所以呢，这个大水车呢，它是这个镇的地标。好，所以呢，真正的主词就是在这个 the big water well。好，那最后面的这个片语呢，叫做 come into view。那 come into view， view 这个字呢，原本的意思呢，就是视野，就是你眼睛可以看到的范围，就叫做 view。它也可以当作动词，叫做看或者是视。那这边呢 ，into 介系词，所以我们知道这个 view 呢，在这边呢，一定是一个名词，来到进入到一个人的视野的范围之内。好，那我们中文呢，就把它翻成所谓的映入眼帘。所以呢，当我一抵达丽江的时候呢，有一个这个镇上的地标就是一个大的水车映入眼帘。好，我们接下来看下一句。 It indicated the important role of water in the people's everyday lives。 好，我们看这一句 It indicated。 好，那我们先要问自己了，这个 it 它是一个单数的不定代名词，对不对？好，那这个代名词代替的是什么呢？代替的一定是个单数，因为我们知道 it 是单数，它的复数呢是 they。 所以我们往前看，有看到一个单数的名词是哪一个呢？原来就是我们这一课的另外一个主角，就是水车。好，他说水车呢，它怎么样呢？ indicate 这个字啊，这个字也叫指出来啊，把一个重点，把一个特色给指出来，我们英文念成 indicate。好，所以呢，这个水车呢，它指出了什么东西呢？ The important role of water 啊，那这边的 of water 它其实就是一个介系词片语，当作形容词使用，用来修饰前面的 role 角色。好，所以呢，它呢指出了这个水的重要的角色。好，在什么地方，在什么时候，这个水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呢？好，就是在人们日常的生活，每一天的生活之中。好，那这边呢，我们要顺便呢先补充一个叫 play an important role of something。 好，这个时候呢，我们中文就把它翻成扮演一个重要的角色。好，那这边呢要注意到的是扮演这个字，动词呢我们用 play 这个字。好，所以我们说 role play 啊，这 role play 呢常常会有听过的，这个 role play 指的就是角色扮演的意思。所以呢，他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一个重要的角色，在谁的生活里头呢？在 the people's everyday lives。 好，那这 people 当然指的不是一般的人，而是指丽江的当地人的每一天的生活。好，那这边要提醒同学的是 everyday 这个字， everyday 这个字呢，注意哦，它如果连在一起的时候，它的词类是属于一个形容词，我们中文呢把它翻成每天的，相较于形容词，那另外一个就是 everyday 啊，把它分开之后，它就变成一个副词，我们中文呢就把它翻成所谓的每天的啊，它是一个副词哈，特别要注意到呢，它们两个词类不一样的地方。OK， 好，所以呢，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看下一句了。好，所以它这边呢，它说它指出呢，这个水的重要的角色在谁的日常生活呢？在人们当地人们的每一天的生活当中。好，那特别 Andy 要再提醒一下这个 live 这个字的念法，这个 live 这个字其实就是 life 的复数。好，我们知道它的意思呢，我们中文叫做生活啊，或者是叫做生命。好，那这个字呢，它的复数要特别注意到，要先把 fe 改成 ve 之后再加上 s， 这个特别要注意到是它的复数。但是我们知道 live 这个字它也是一个动词，那这个动词它的意思是什么呢？注意，特别要注意到这个 live 它的意思呢，中文我们就翻成所谓的生活，或者是住在什么地方的住，或者是生活在什么地方的生活。所以说呢，一样是一样的拼法 live， 这个字如果主词第三人称单数现在式的时候，这个时候动词要念成 lives。但是呢，当它当成名词，当作生命的复数的时候，不要忘记了要念成 lives。所以呢，一个是念 lives， 一个念成 lives， 特别要注意到的。好，接下来他说 ，The water came from melted snow in the nearby mountains and turned into countless streams that flowed through the town。好，我们看这一句 ，The water 啊，那是水，主词 came 来自什么地方呢？来，各位这边一个介系词片语，对不对？就是 from melted snow。那这 from melted snow 呢，在这边呢，它就是修饰前面这个动作，它来自什么地方呢？好，用一个 from。啊，来自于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呢用的是 melted snow。 melt 这个字它是一个动词，它原本的意思呢叫做融化。好，它的拼法是 m e
交替啊，这是一个动词，中文翻成融化或者是所谓的溶解。好，那这边特别要注意到的是，为什么它要加 ED 呢？好，因为我们知道雪它不会莫名其妙的就融化掉，它一定是因为周遭的温度升高了，所以呢它是被因为温度的升高而溶解的，所以它是处于一个被动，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加 ED。 但是呢如果我们有发现说发现呢那个门外的雪它正在融化，那我们可以说 melting snow， 我们特别强调是正在融化的那个过程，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 melting snow， 所以这两个的意思呢有一点点不一样。好，所以呢他说这个水呢是来自于呢那个融雪，这个融雪是在什么地方的融雪呢？来，各位，这边又有一个所谓的片语了，这个片语是 in the nearby mountains。 好，我们知道这个 nearby 啊，指的是附近的， mountain 呢它是一个形容词，注意哦，在山上，介系词，第一个要注意到是用 in， 第二个这个 mountains 的一定要用复数，绝对不可以用单数哦。如果你用单数的话，表示是把山挖一个洞，躲到那个洞里面了，叫做 in the mountain。 所以 in the mountains 特别注意到要加 s。 好，那这 in the mountains 特别要注意到它不是一个地方副词哦，不是所有的地方都是副词，在这边它是一个形容词片语，用来修饰前面的雪，这个雪的位置在什么地方呢？在附近的山上。好，所以这个雪呢来自于附近山上的融雪，而且怎么样呢？ turned into。 好，来，各位，这个 turn into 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片语，它的意思呢就是变成为的意思。好了，变成为什么呢？ countless streams 啊，变成为无数的溪流。好，那这个字呢，其实 countless 这个字很简单，它其实就是哪两个字的合并呢？ count 数再加上 less， 那这个 less 的意思呢就是 not或者是 no 的意思，所以我们常常有些字是以 less 结尾的。来，最常见的一个，来我们看一下 homeless， 指的就是没有家的，那就是我们所谓的无家可归的，我们就叫做 homeless。 好像我们现在拿了手机，都是家里面的电话都是无线的， wire 这个字原本是线啊， wire， 那 less 呢就是没有线的，那就是无限的。好，像这类似这样子的字呢相当相当的多，同学如果有兴趣的话，不妨利用网络上面的资讯，可以呢自己把这些字呢给查出来。好，所以呢 countless 这字指的就是无数的什么呢？溪流 streams。 好，什么样的溪流呢？ that flow。 好，各位，你们看到这个 that 呢，它就是一个关系子句，在这边用来修饰前面的先行词 streams 这个字。好，什么样的无数的溪流呢？流经什么地方？好， flow 这个字它是一个不及物动词，各位有没有发现后面呢有一个所谓的地方副词片语 through 这个字原本的意思呢就是通过的意思，通过整个镇。好， flow 是流的意思，流经整个镇，所以这个 through the town 这个片语就是用来修饰前面的动词，只有副词可以修饰动词，所以这个 through the town 它就是一个地方副词片语。好，所以水呢来自于附近山上的融雪，而且呢它变成了无数的溪流，流经整个镇的无数的溪流。好，我们接下来看最后一句。These streams formed a well-rounded canal system that supplied water for people's daily needs. 好，他说呢，这一些溪流 formed， 啊，特别要注意到了 form 这个字，它当作动词，它是一个及物动词，我们中文把它翻成所谓的形成。那这个字除了可以当作动词之外，它也可以当作名词，当作名词注意哦，它的意思叫做表格，所以我们常常会说呢 fill in the form， 啊，就是填写表格，就是用这个 form 这个字。好，那这边当动词，他说呢，这些溪流呢，它形成了一个 well-rounded canal system。好，我们看看这个复合的代形容词，叫做 well-rounded。注意哦，它是一个形容词哦。你们各位有没有发现它的组合是什么呢 ？well 这个字，它是一个 adv， 它是一个副词，后面中上一个 dash 之后呢 ，round 这个字，它是一个过去分词。表被动，所以呢它这边是一个形成一个所谓的复合形容词。那 well-rounded 呢这个字呢，我们中文呢就把它翻成所谓完整的完善的，英文就念成 well-rounded。 所以呢这些溪流呢它形成了一个完整的 canal system， 啊，就是所谓的
运河的系统。哎，各位看到没有？这边又是有一个关系子句了，对不对？这个关系子句用来修饰什么呢？很明显的，就是用来修饰前面的先行词，这个canal system， 它形成了一个完善的所谓的运河系统，而这个运河系统呢，它供应了 supplied water for the people's daily needs。 啊 supply 这个字注意哦，它的原型动词呢是 supply， 它是一个及物动词，我们中文把它翻成所谓的供应。好，它供应水，好，供应水，它供应水的目的是什么呢？诶，这边就是有一个介系词片语 for， 后面接名词表目的。好，所以呢，它这个水，这个运河系统呢，它供应水，这个水的目的是为了什么呢？是为了人们的 daily。 好，各位，这个 daily 其实就是等于刚刚我们有提到的另外一个字了，就是 everyday。 好，就是每一天，每一天的什么呢？ needs， 需求。好，那这边特别要提醒同学的是 need 这个字一般我们都当作动词，但这边呢当作名词，我们的中文就翻成所谓的需求，动词呢就是必须需要的意思。好，所以呢这些溪流呢它形成了一个完善的运河系统，而这个系统呢供应水给人们每一天的需求。好，那么我们这一段呢就讲解到这里。